345磅要轮番上阵，依序上场第三棒的金龙的胡金龙，前面两次打击有一支安打，但第二次打击的时候，当时没有人出局哦，三局上半0-0平手，一二垒有跑者，结果他打了双杀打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个金身球，哇，胡金龙闪得非常快，哇，这是要吓唬谁啊？这高志刚勾的球，哇，胡金龙眼睛快要喷出火来了，哦，江晨峰哈，这被打几率稍微高一点，这四坏球呢也投的稍微多了一点，有19次的一个四坏球。